弟兄姊妹们平安，欢迎您收看立位之家频道石头记栏目。本期视频是第13集失速的他。前段时间呢，我的电瓶车坏了，出问题了。问题是什么呢？就是正常情况下呢，它最快可以跑到30公里每小时的速度可是当时它的状态是什么呢？就是不论我怎么拧油门它都只有5公里6公里每小时的速度，也就这样了然后用这样的速度骑很长一段时间之后呢，它才会慢慢的加速到呢大概这个15公里吧每小时这样的速度然后基本就维持这个速度，就不会再变了，不会再快了。甚至呢有的时候到了这个10公里每小时之后这个速度就不变了。也就是说原本可以骑得很快的这个电瓶车在那段时间呢它就没办法骑得很快，甚至可以说它就是在龟速在挪动，很慢，几乎就跟走路差不多的速度。所以呢发现这个问题之后呢，这个爸爸他就赶紧帮我想办法找到了一个这个修电瓶车的师傅请他帮忙看一下是哪儿出了问题结果这个师傅一检查之后发现呢是这个电瓶坏了，就是这个电瓶它使用时间太长了，它老化了，所以呢有一块电瓶呢就彻底的报废了，不能够正常的供电了。所以因为受这一块的影响，整个这个电瓶呢都没办法正常的工作，所以它这个速度就上不去因为它供的电力度不够所以呢当场呢就让这个师傅换了这个新的电瓶果然换上这个新电瓶之后呢，这个电瓶车就恢复正常了又可以很正常的很快的这个骑了。所以说就是当时这个出了问题之后这个电瓶车它这个状态就很尴尬，你知道我就很纠结。你说它完全坏了吧，它也不是，它也能跑。那你说它正常吧，它也不正常，它就跑不了它之前那么快了，是吧？所以呢经过了这么一番折腾之后我忽然间有一天呢，我就由这个事儿我就联想到另外一个问题我就觉得这个很多基督徒的生命就像是这个坏了的这个电瓶车一样。为什么这么讲你说你有没有发现很多基督徒你说他不来聚会吧，他也来呀。但是他来了之后呢，他看似是坐在台下在那好像听到呢，其实呢他心里头在想别的事儿，台上这个讲道人说的话的一句没听进去很多基督徒你说他不读经吗？他也读，但是呢很久才读一次。还有很多基督徒你说他不祷告吗？他也祷告什么时候祷告呢？遇到了问题了来祷告了遇到了困难了来祷告了遇到了危险的时候想来祷告了。其他时候没事的时候呢从来不祷告，等等，就是类似的这个现象还有很多。你说这些基督徒的生命，你说他正常不正常？你说他不正常吧，你说他也聚会他也读经他也祷告那你说他正常吧，他不是坚持在做这些事儿，这就是有的就偶尔做一下，有的时候就做的时候他不专心。所以你说这个状态，你说到底他是正常还不正常呢？我觉得圣经里面有段话有段经文用来形容这个状态还蛮贴切的叫啥呢？叫不冷不热启示录的第3章10几节当中说到了这样一个故事就说你要写信给老底嘉教会的使者说我知道你的行为你也不冷也不热我巴不得你或冷或热，你既如温水也不冷也不热所以呢我必从我口中把你什么吐出去我疼爱的呢我就要责备管教他，你要发热心也要悔改所以从这段经文当中我们就看出来基督徒其实不应该是这种不冷不热的状态，应该是摆脱这种状态的。就像那辆电瓶车一样你要么你就在满速的状态下正常好好的工作，是吧？要么干脆你就彻底报废掉，我好去再买辆新的，是不是？你说像他那个状态吧，你说他有速度吧，他速度又不快，你说我把它报废吧，他还能骑，你说我骑它吧，你说他又不能正常的很快的走，你说我到底是骑还是不骑，他扔还是不扔的？所以当时他的这个状态用我们中国的一句老话讲就像那个鸡肋一样，叫啥呢？食之无味弃之可惜我对于电瓶车是很纠结的这个态度，可是神对于这样状态的基督徒是不是这么纠结呢？你可以通过这段经文清清楚楚的看到
老底嘉教会神对他们评价说，你既然不冷也不热，我就把你从我的口中吐出去。神其实非常直接的，一点不纠结的就给出这个结论了，直接就是报废掉，拉倒啊！所以你可以想象，这是结果是非常悲惨的哈。所以在这里我想跟大家分享的一点就是，我们既然是神用重价买回来的，就理应当竭尽全力的努力的为主而活，而不应该是那种做了又好像没做的状态，是不是？你像这个传道书当中也说到了凡你手所当做的事要尽力去做那么马可福音12章30节也说了你要尽心尽性尽意尽力爱主你的神，等等等等类似的经文还有很多很多都在讲一个事情，就是要尽力要尽力的爱神所以说最后在这里呢，我想衷心的祝愿每一位弟兄姊妹们都能够不要像那辆失速的电瓶车一样不要信神信到这个不冷不热的状态而是应该要努力的发光发热竭力的做工努力的与主同行相信天父一定会加添我们所需要的力量的。愿主祝福大家阿们。好，那我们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啦，也欢迎您订阅我们的频道，也欢迎您继续关注我们频道其他栏目的精彩内容。我们下期视频再见。